老天爷，求你下雨吧，下雨吧，老天爷，下雨吧。老天爷呀，下雨吧，我这驴呀都快渴死了，这庄稼呀就像种在灶火塘里呀，你要再不下雨呀，那就让松南池呀开闸放水，救救索井镇的老百姓吧，老天爷呀，求求你了。朱家严家那两个娃当了兵都没有音信的。好了好了，下下下，就说些没用的。下下，老爷，这严家的小子当了兵，我心里犯了嘀咕。走时候穷花子，回来骑马挎刀，带马辫的不少见呢。是啊，老爷。老爷，说，儿上又下啥圣旨了？他讲，眼下闹北伐，讲究国共合作，在遇上这大旱年，嘱咐您别再生事了。啥？我生事？我就是要生事。李德才。传我的话，把当年那个防洪水的大闸给我关了。这啥呀？索井镇胡特河这一段是俺冯家的。哎呀，老爷，这咱是下河水啊，这水一堵，那48村呢？那浇不上水，明年春天怎么种地呀？旱不死，早晚俺提2次闸，俺收费。老爷，这当今闹北伐呀，这眼下朱老忠他们这个演武堂，这朱老忠。朱家严家两个小崽子在张富奎手下当兵，老二一句话就要他们死活。朱老忠并不傻，所以我才关闸卖水啊。冯兰池是冲着咱们来的。大哥，咱的孩子可在张富奎的手里呢，他就是想拿这事儿降了他，没门儿。咱的孩子有出息，既然是当了兵，那就是先扔了半条命。对付冯兰池，哼，硬的怕横的，疼的怕不要命的。告诉他，3天之后不打开水闸，俺朱老忠就下猛药了。3天，30天俺也不提水，我倒要看看朱老忠能窜多高蹦多远。哼，今天收成多少了呀？说呀。Thank you.
把水夺回来，咱锁井镇的村民就会遭殃，盐谷堂的威风就会扫地。这事儿不能等三天，明儿就办。老天爷啊，求求你下点雨吧！老天爷，求求你下雨吧！下雨吧，老天爷！求求你了，他冯南池啊，关闸卖水可缺了大德了。那朱老忠，你的能耐呢？那演武堂，管个屁事！老天爷，还是求您呐，老天爷！求您了，老天爷！起来，别求天了，不求老天，求你啊，求自己，靠咱自己捅破天。老爷，念，这个四十八村的村民们，他们都嚷嚷说这个水价太贵了，想求老爷再降点价。不行，叫货卖高不卖低，不买就渴着，有本事自己咬开自己手腕子喝自己血。朱老忠，朱老忠，老天爷给我冯兰池填仓来了，这叫什么？这叫肥肉填膘。老爷，您看是不是多少降点价？一个字儿也不让。饿孩子喝我的奶，够便宜他们的了。老爷，我怕激起民愤呢。哼，俺就是想刀对刀、枪对枪的干一场。哼。朱老忠，今儿要提闸，我就开枪。冯宽呐，这水闸朱老忠今天是提定了。这滹沱河水，多少年来就是咱庄户人的供水。如今冯兰池倒据为己有了，卖起水来了。没水种不成庄稼，谁来养活你们？冯宽呐，你还敢开枪？你往那边看看。朱老忠，破坏北伐革命，我把你抓了。北伐来了，先革你冯家的命。这水不是你冯家的。啊！开枪！你敢？提闸放水，浇灌旱田，是省政府颁布的法令。这就是告示。如果谁还不清楚，就去问问冯贵堂、冯家二少爷。乡亲们呢？保定各属县的农民已经在罢耕征水了。鉴于如此，你们冯家没有任何权利关闸罢水。你是谁？一介寒儒，萧树先生。冯焕堂，请你转告冯兰池，这些庄稼汉才是你们的衣食父母。我知道你手里有枪。可这些庄稼汉的手里有成千上万可以杀生的家伙事儿，你能以一挡十、挡百、挡千、挡万吗？朱老忠，你别高兴得太早了，我走。
完这第一杯酒，俺先敬为咱穷人写文章的严先生。等北伐真的胜利那天，俺要用这酒犒赏三军。老钟，不是我拦你高兴，即使是北伐胜利了，冯家和朱颜两家的冤仇能解吗？就算你舍弃了世代冤仇，冯兰直能善罢甘休吗？哎呦，换汤啊换汤！我再跟你说一遍啊，咱爹啊目光短浅，可你不能那样啊！啊，现在国共两党之间的关系微妙得很。微妙，懂吗？微妙，所以你不能总盯着冯家大院，要盯着整个冀中平原，知道吗？啥叫微妙？微妙就是你太笨。行了，赶紧回去吧，回去告诉咱爹，眼前千万不要和朱老忠对着干，不要发生冲突。你只要听我的。听着，老爹百年之后所有的财产都归你，我分文不取。那要是北伐胜了呢？你和朱老忠、严世和的儿子不就是一路人了吗？那两个兔崽子能打仗啊？到时候闹个师长、旅长干干，我干啥？那不可能。不管是共产党还是国民党，我都了解他们。我告诉你，俺叔是为你好。从关东带来的金子，你想咋用啊？给咱儿子娶亲呢？那俺朱老忠还叫人吗？你想，这般拉杆子的家伙，迎接北伐军，这才像俺媳妇儿说的话。黑妮儿，还记得当年，咱俩在金矿后面的山包上，你呀、啊，非要让俺扛着你到那个白桦树林里边去啊！你说让咱，别老不正经了啊！俺昨天做梦啊，梦到大贵了，他浑身是血。你说这孩子，他咋就不来个信儿呢？你这当爹的，心就那么宽？你不想你的桂儿啊？行了，咋就不想了？哎，征战万里，没有定宗。能有个信件往来，俺就知足了。行了，这梦是反的。哎，俺寻思着，咱的贵儿啊，现在正说不定穿着军装，啊。
精神着呢。大叔、大婶儿，我大贵哥托人捎信来了。他咋说？我刚才忍不住打开看了，他现在当了机枪排排长了。你看我说啥了呢？我说咱的儿错不了嘛。虎父无犬子，我早说了，朱颜两家一文一武，将来等他俩当兵回来，能帮着咱共产党改朝换代。哎，运涛有没有信？我爹拼命喝酒。他是惦念着运涛啊。黑妮儿，抽空去看一下春兰。这孩子，他对运涛是一个心眼儿。大姑娘家呀，娶了针织女红，这还行，省得呀疯疯癫癫乱跑，那丢人现眼的。哎，咚里个隆，咚里个里个隆。快来，快来买啊，快来买啊！大贵来信都当排长了，我哥准当更大官了呗。忙，他是共产党。当不当官的没啥，是共产党就好。妹子，你笑啥？哦，大姐，你把这革命绣在衣襟上，不仅别出心裁，还能留下一段佳话。你叫他去写。不写。这字儿啊，是他哥给俺写的。大姐，那你准备带到什么时候？是不是等北伐军过来给运涛哥看呢？哎，这有破了的衣裳，没有旧了的革命，带到了。哎，香草，出来出来，热乎来。这是你香草啊，这闺女挺俊的，人身材也不错。你啥时候把她娶回家了？姐，你别瞎说，没那事儿。既然害臊，要不大姐替你说声。赶紧。你们说什么呢？妹子，我们觉得你特别爱笑。谁娶了你，那是谁家的福分。江涛，你说对不对？哎，咱满脑袋高粱花子的农民。哎，我可没看不起农民，我爸就是农民出身。哎，大姐，你说我爱笑，如今呢就是该笑，该高兴的时候啊。再说了，咱革命者都是乐观主义者。啥叫乐观？大姐，你跟我一块住到学校的宿舍，我慢慢跟你说。明天呢，跟我一起上街募捐，支援北伐。好。老驴头，你知道我为啥叫你来吗？啊？不知道。你女儿要革命，还绣在这儿，这犯了国法，也犯了家规。你不管教，我来管。什么叫革命啊？哎，是不是镇上嚷嚷那个什么北伐？那也是革命？对对对对，北伐就是革命，就是杀人，就是要革我冯兰池这样人的命。你把他给我叫回来，啊！我要教化他，
问问他是不是想蹲衙门的班房了。哎呀，我看你们冯家二少爷那天天嚷嚷啊北伐呀啊革命啊，嘿，蹲班房的应该先是他，他应该挨头一刀。哎，老李三，你怎么跟我爹说话呢？啊，你给我滚！那滚就滚！我说不来不来，是你爹非让我来。哼，有割谷子、割麦子、割草的，哼，还有割自个儿命的。要把自个儿命给割了吧，以后啊就没人呢给上坟烧纸了。啊呸！你老东西，爹，老三呐、啊。去问问你二哥，这北伐到底有多大的光景啊？啊！哎，你先歇着啊，我去问问。李书记长，关于这北伐，我想听听你的看法。嗯，眼下。北伐节节获胜，势不可挡。据说，北伐军里共产党很能打仗，而且深得军心民心。他们的后台很大，什么后台？就是你所说的那些高粱花子。可是，这一山岂能容二虎呢？所以啊。这今后国共合作的形势微妙得很呐、啊。我听着这话有点酸。李书记长，言不由衷啊。哎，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说心里话啊。对对对，我呀，真想拉着你去前方犒劳三军。在北伐军中有咱们不少冀中的子弟兵啊。你可真是一个土豪劣绅的叛逆呀、啊！你可知道，这冯老先生可是北伐军要铲除的对象啊！啊，嗯，好，告辞了，告辞了。那我就不远送了啊！留步，留步。二哥，这小子官痞油子，墙头草的货。不，此人城府很深的，而且很有后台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让他为我所用。这人你也能用？是人就有短处。我听说他贪财，今年贪了十多万。哎，二哥，那他那钱都花到哪儿去了？他花在哪儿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只要他贪就好，只要他贪，我就能够左右他。等我真的收编了李双四，那我可真的是如虎添翼了。二哥，那李双四可是白洋淀一带的土匪头啊！英雄不问出处，记住了，这个年头，有人有枪，再有头脑，就能得天下。哦，二哥也想打个旗号，做一方诸侯？这可是你说的，我没说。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，我不会子承父业的去当土财主。行了，听我的，赶紧回去，按我说的把钱挪出来，购置武器。等我有了真正强大的武装，你说一个小小的朱老忠，他能奈我何呀？那还有北伐军呢，听说北伐军里的共产党专门和咱冯家这样的大户作对，那万一打过来，那还乡团还能保得了家护得了院呢？我就不相信天上不下雨。北伐的革命形势啊越来越好，汉阳汉口被攻占，围困了一个月的武昌也被拿下了，国民革命军呐、啊，势如破竹，节节胜利。
北边的冯翔将军挥师南下，现在南北已成了遥相呼应之势。哎呀，这个太好了，冯兰池的好日子要到头了。对对，太好了，没几天蹦跶了。前些日子，老钟带领咱们演武堂的人发动了乡亲们反了冯家的官渣卖水，大快人心。咱们要趁这个势头向冯家开刀。对，演武堂还要招兵买马，咱要趁机起事，就是要和冯兰池明枪明刀对着干。对对对对，爹，那个爹，贾先生，冯家大院停了四挂大车，眼下他们正往车上装箱子呢。冯兰池要躲，正好这下咱锁顶这乡亲们的腰就要直起来了。他躲得了和尚躲不了庙，贾先生，只要你一句话，俺就拿下冯家大院，迎候北伐军。着急呀，吃不了没火饭，待我向特委报告以后再说。嗯呐，官儿，哎，把冯兰池给俺盯紧了。嗯，眼下俺春兰姐就在这盯着呢。二贵，干嘛？吓我一跳！姐，看啥呢？哎，冯家的四挂大车到了滹沱县，你跟你爹说了没？啊，俺跟俺爹都说了。哎，就连贾老师都夸你说你是个有心人呢。哎，二贵，嗯，你听，南门是不是炮响啊？哪儿有啊？那是滹沱河水的声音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俺姐肯定是想俺运涛哥了。哎，想看着俺运涛哥呀，骑着洋马，拿着战刀，然后带着大队伍从这千里堤上奔过去，对不对？俺跪下！哎，我对吗？我说对吗？你再跟你姐姐，等你涛哥回来，你趁我们走方便，就俺跪，站站住！咋的了？运涛来信了？俺不敢拆呀，总觉得凶多吉少啊。江涛来信儿了，说国民党在青岛，他们在找运涛的茬儿啊。妈了个巴子！北伐要失败，那抗租借粮的事儿，你告诉朱老兴，今天就向冯兰池借粮，不要等贾先生回来。大不了，咱们再当一把红色的义和团。不行，不能贸然行事。贾先生，俺们敬重你，可你是学究秀才，文人造反十年不成。你啊，给俺读读信吧。运涛被捕了，下了大狱。快！快快快快快！
多少钱？俺给你，能活一天是一天。病是早坐下根儿的，医不了了。师哥，想哪天？儿啊，儿啊，你咋走在俺的前头去了？俺白发人送你黑发人呢，儿啊，你就穿俺的衣裳走吧。儿他娘啊，你跟俺了几十年，没过上过好日子，你怎么就这么走了？要哭，就哭出来吧。走得那么早啊！娘，我的亲娘啊！俺知道。你那一袋小米粥是给俺熬的。娘，大贵，怎么会是你？俺在张富奎手下当机枪排长，俺可真是卖力气，可他翻了脸，杀开了共产党，俺看不惯，就他娘的当逃兵。俺得到军官学校找你拿主意啊！哎呀，兄弟情分我领了，可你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回头他们在哪里当成了共产党？没错，俺来找大哥你就是想加入的。听我的，赶紧想法子出去。不，俺爹要是知道俺陪兄弟坐牢，滚热汤上刑场，他会给俺送酒的。可俺要是走了，他会骂俺。4月12号。国民党反动派叛变了革命，形势发生了急剧的变化。特委指示我们啊，要我们的党组织立刻转入地下。老钟啊，你的演武堂也不要搞得太大。抗租借粮的事儿呢，也先放一放啊。放一放？那你让乡亲们吃啥？你没看见那冯兰池赶着四挂大车，昂着头又回到了冯家大院吗？你没看见那冯家大院又挂起了红灯笼吗？俺朱老忠从关东回来，就是为了看着他冯家，办演武堂也是看着冯家走的。老朱，这可是党的人，俺不是共产党。俺不是共产党，可共产党冲锋在前，不怕流血不怕死，俺佩服。可你们呢？昨天还和人一个桌子吃饭，今天一早就翻脸，他妈偷裤子还坏。再多嘴，啊，拉着你枪毙。清党，卸磨杀驴，全当算个无情欲，可也不至于都枪毙呀。卢大贵，你一不是共产党，二有功夫，所以我把你留下，再给你升一级。俺不干了。回家送弟去。哎，这个给脸不要脸的家伙啊，押回牢房。走走。这小子扰乱军心，你看咋办？回头将这吃草的将种除名。那严运涛呢？那是重犯。听信儿，我听上面信儿。慢点啊！啊，桂香，来来来来，别忙了，一起坐。
你朱老忠那儿有动静吗？没有。哦，那冯大书呆子呢？说是受了点风寒，在发汗呢。哎呀，朱老忠啊，朱老忠，你没想到这风水又转回我们冯家了啊！是啊。你不是要接粮抗租吗？你要是不来，你就是孬种。对。哎，喝酒。老山头，哎，明天出去给我收粮去。嗯，好。桂仙啊，唱一段。老爷，喝酒。要下雨了，俺缺的就是那磨刀的水。咋的了，贾先生？共产党的先驱北大教授李大钊先生被杀害。俺佩服这些手无寸铁的教授，学究为天下穷苦人办事，求的就是一个理字。难得书生不怕死，可俺朱老忠认定了，你要想砍俺的脑袋，俺就先掏你的心。你磨刀干什么呀？俺现在还不是共产党员，不受你管，你甭问。站住！我知道你要去杀冯兰池，可现在不行。大贵和运涛还在敌人的手里。是，他一个冯兰池翻不了天，可你一个朱老忠照样翻不了天。俺是翻不了天，可俺可以把这不睁眼的天捅个窟窿。走！老朱大哥，老朱大哥，凤家大院里三层外三层站满了家眷和警察。妈了个巴子的，走！等等，你是谁？朋友，张家庆。是朋友，就该俺把道闪开。还是见娘舅，得罪外公。你少给我来江湖上那套切口。老钟啊，他真的是朋友，是忠诚的共产党员，是帮咱来保护爷们儿堂的。鄙人是新就任的保定刑警主任徐可强，这位是刑警党部李书记长，鄙人李志天。冯桂堂是本乡本土的人才，能留洋回到滹沱县就是爱国，党国是要重用的。更为重要的是，我们的领袖人物张富奎司令，北伐战功赫赫，被擢升为保定地区司令长官。我张富奎是航母出身，没什么好说的。大家把我供起来，那就是我有枪杆子。如今是枪杆子说话的天下，如果共产党掌握了军权，那在这说话的可就不是各位了啊。如今共产党被踩在了脚底下，可他能死心吗？我爹林彦细时说，
今天才一个共产党，今后就是100个、1000个共产党，都是亡命徒，有一个抓一个，有两个抓一抓。南方的国民党反动派疯狂地屠杀共产党人，现在大革命已经转入了低潮啊，北方也会是一片白色恐怖。我担心冯兰池、冯桂堂会在这个时候对咱们下毒手。老钟啊，你一定要保住咱们自己的力量。老钟，摘下来吧。不，贾先生，咱是不是兄弟？是。是不是朋友？是。那要说上级，就是你贾先生。俺有一件事情想求你，说吧。俺要加入共产党。革命的低潮时期啊，入党仪式不敢轻言。贾先生，老钟自从结识了你，心里被点起了一盏灯啊。共产党为了穷人不受欺负、不受压迫，连命都舍得。老钟不跟共产党走，跟谁走？老钟，我相信你会是我们党里的好同志，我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自古燕赵大鼓不消去，唱起了长夜一声红钟响，痛。